来釜山除了街头小吃，一定要试试釜山的漂亮饭。这家的特色是姜崩 pasta， 我们吃完还看了可爱的小猪。安妞，现在我们在釜山的广安里，忘词。完成看海任务之后，我们去了市场，市场里全都是各种各样晒干的海鲜。哎呦，这墨鱼这老大，在这边的对面全都是吃的。哎。绿灯了，根本就是不等我，自己一个人酷酷走。在韩国，釜山的漂亮饭可有名，都是又好看又好吃，还能看海。我点的是16汁新上的菜是拉丝芝士披萨，16汁喝起来不甜腻，可解暑。芝士披萨我以为它是很厚的皮儿，结果一小屑屑，哦，好酥脆。终于让我在韩国吃上不光只有奶香味的披萨了，它上面有点各种各样意式香料结合的感觉，上面还有碎碎的煎培根和好多颗贼大的虾仁。它这个中间是薄薄的饼皮，没错，没那么负担。接下来是肉酱千层饼，加菲猫爱吃的。我第一次喜欢吃拉扎尼亚，是因为看那个加菲猫那个小动画，你们也是吗？差点一口没咬下去，它这里面层次特别多，里面有大大的肉块，感觉是韩国改良版本，没有意大利那么酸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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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为啥这么畅饮的这道菜太好吃了？这个是长得像姜崩的面，酱料直接蘸上披萨一块。韩国的餐厅就可喜欢各种各样国家的料理加点韩式的酱料。它不光是有芝士的味道，还有一点咸咸的，还有一点辣椒粉，再放到披萨上，来一口小涮。这一口居然理解了日本人为啥爱吃面包夹意面，多了辣酱的味道。被很多新鲜的海鲜炒过之后，辣辣鲜鲜的，有一点点像姜崩，但是更多的是番茄的味道。这是爱优唱的那个崩。是爱优。这首歌特别熟悉，我想一下，它是不是斯诺汉娜斯诺好香啊！它这个每个面都能裹这个浓浓的番茄汁儿，上面还有海红。在韩国这么多个漂亮饭，是第一次吃到这个味道。它这里面给它虾真的好大颗，给了好多海鲜。噔噔噔噔，哎呀，还给我整点肉呢。虽然很多韩国漂亮饭都有这道菜，但是它这个味儿可浓。就是奶油蘑菇汁儿，这上面还有满整的灵感菇呢，这好好吃。我把头发都扎上了，哇塞！而且它用的灵感菇是这个小白菇，韩国可贵了。它每一口都像10倍的浓缩奶油汤，这是我在韩国吃过最浓郁的，特别黏糊。有很多家都有这种白面，味道不一样。它里面加了可多奶油、黑胡椒还有蘑菇煮在一起的味道，这是贼美味。粉丝先吃，我吃。看这个沙拉，我感觉都能当主菜了。这个小肠做的太用心了吧！这小花刀蘸了一下牛油果的酱，吃起来有点像蛋黄加橄榄油加糖，甜甜的感觉啊！这个油，哎，这不是芝士，这是酱油，是酱油。釜山的漂亮饭给我感觉就是又漂亮，分量又大。小番茄串和牛油果都是用火炙烤过的，整个都是软软爆汁儿的，牛油果是糯糯的。这道是北非蛋和烤面包，依旧是用料十足，我看能拉这老长的丝儿。芝士里面还放了很多的牛肉和蔬菜洋葱粒，就那种软软的洋葱，大家都知道是啥味儿吧？有一种豆烩菜的感觉，这里面的肉这个特别的有被洋葱炒出来的那种香气。它里面有少量的芹菜，但是已经完全炒软了，主要是芝士放的特别合适。如果我觉得这个面包如果再烤得更酥脆一些就更好了。反正光喜欢这样软乎的。他们这都会改成韩国人喜欢的口味。感觉今天点菜每一道都非常的喜欢啊，太好吃了。鸡蛋和对番茄酱和鸡蛋。芝士，然后这个小哥特别好玩，而且很有礼貌，让他比心还给我们比个心姐妹。而且我们吃完饭的时候，正好对面就是能看到不是汉江，广安里放烟花这个小船，能可清晰的看见。我们出来已经这老黑了，外面有放花的，有弹琴的，有看书的，我俩必须得去宠物咔咔释放一下压力。小何已经完全沉浸在当小猪奶爸的这个角色当中，还有这个爱撒娇猫叫的小鹦鹉，他特别喜欢跟人玩。我俩只买了40分钟的门票，结果逛了1个多小时。不过老板人很好，还给我们耐心讲解各种动物的习性。明天也是，不对，今天也是迷糊的一天。拜拜。